25号台风帕卡在11月份是否会来呢？首先要订阅植物天气的频道，还有关心植物天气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哦，记得强烈推荐。继续完播哟。从卫星云图上来看，赤道以上的太平洋高压依然是非常旺盛，不适合台风胚胎的形成。但赤道以下的区域，海温高对流旺盛，就容易产生低压气旋。画面上可以看见未来一周会有几个低压形成，其中菲律宾东南方这一个低压的发展条件比较好，搭配印尼西南方的 94S， 中心气压1500帕，中心时速45公里，以每秒10公尺的速度沿住印尼陆地，顺时钟旋转向东南移动，也牵动赤道附近环流，往西北方向朝南海靠近，越过菲律宾来到南海区域，结合中南半岛往东北漂移的水汽，南海水汽及赤道上升气流综合产生台风胚胎状态，缓慢朝西北方移动，逐渐接近越南而生成台风，也就是25号台风帕卡。不过这是个短暂也弱小的台风。另外 94S 是否也会同时形成气旋状态而升级为澳洲气旋呢？我们将持续追踪并更新，记得关注再走哦。